股票这样买，别墅靠大海。大家好，我是 Lucy， 今天我来分享 RSI 的抄底三诀。认真看完这个视频，相信你肯定能够轻松安全的抄底自己喜欢的股票。内容都是干货，建议点赞收藏，反复的学习。今天视频的主要内容有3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我们来详细讲解一下如何具体设置 RSI 的机构参数。第二个部分，我们来分享一下相对强弱指标 RSI 的基础知识。第3个部分就是我们重点要讲解的 RSI 抄底3诀的实战技巧。首先，我们来调整一下指标参数。RSI 的机构参数就是14，正常图表中可能会有3个参数，在这里我来强调一下，我个人在使用 RSI 时呢，主要用的是背离和超买超卖来决定抄底和逃顶，很少用到金叉死叉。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 RSI 的金叉死叉并不是很明显，所以在实战中我一般只保留一条线，就可以将图表上的3个参数变成1个参数，就是14。接下来我们开始进行 RSI 的基础知识分享。RSI 呢是相对强弱指标，看图会很直观地展示出来股票目前所处的相对强弱的状态，这样可以给出我们交易分析的一个提示。当我们把参数改成14之后，就会有3个重要的数值，分别是75、50和25。50作为重要的强弱分水岭，50以上为强势，而如果强势过强，超过75就会进入到超买的区间。反之，50以下为弱势，而弱势过弱就会变成低于25的超卖。强势和弱势很容易理解，那么什么是超卖和超买呢？超买指的是经过连续的上涨，买方力量可能已经开始衰竭，所以叫超买。反过来说，经过连续的下跌，卖方力量已经进入衰竭状态，或者说该卖的股民都已经卖了，这时就容易产生相对的反弹或者是底部区间。接下来我们通过图中的6个位置来详细的理解。通过 RSI 实际上可以看到6种操作的位置，也就是指标出现区域转折的位置。首先这里的蓝色 RSI 有50之下上穿50这条线，代表弱势转强势，一般这是一个稳健的买点。图中的第2个位置所标注的 RSI 蓝色线条，从强势区域上穿75，进入到超买的阶段。一般来说无特殊情况，这里是指短线较高、风险较大的一个提示。如果不是大牛市或者是大牛股，这里绝对不适合再次追涨了。第3个位置，蓝色的 RSI 线由75之上下穿75，由超买状态转回为强势，这里一般是一个非常明确的中短期的逃顶卖点。只要不是超级牛市和超级牛股，这里卖掉一般没有任何的问题。再来看图中的第4个点，就是由强势跌破50进入到弱势区间，这是一个稳健的中期卖点。这里就非常容易理解，因为由强势进入到弱势区间。再来看第5个位置，弱势转超卖，这里是指经过持续的下降走势，进入到了超卖区域， RSI 已经跌破25，这个时候非常不建议已经被套的股民在这里割肉了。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超卖代表着很多卖方力量已经进入衰竭，一旦进入超卖区，只要稍微出现一些买方力量，很容易将股价拉出快速反弹上涨。于是我们就知道最后一个交易提示就是 RSI 的数值由25之下上穿25，这是超卖转弱势，也就是经典的激进型的超跌买点。为什么说是激进型买点呢？因为根据50的强弱分水岭，我们只是刚刚脱离了超卖区，但依然属于弱势区，有的股民可能会在这里进行少量的建仓，
随后如果确认继续是上涨的，并且进入到了强势区域，可以考虑加仓。而对于稳健的股民呢，可以放弃这里的抄底位置。那么重点来了，今天我们的主题就是 RSI 抄底三绝，所以接下来就会详细的介绍在实战中如何轻松安全的抄底自己喜欢的股票。那么什么是 RSI 的抄底三大铁律呢？第一条，40以下背离买，这个方法最适合上升趋势的波段抄底。第二条，30以下直接买，最适合震荡走势抄底。第三条，25以下等它拐，最适合突发大跌后的抄底。以上的三大铁律都只能在上升和震荡市场使用。接下来我们会结合一些案例进行讲解，让你真正的了解这三条铁律。我们先来看第一条 RSI 40以下背离买。首先我们要明白什么是背离，这里指的是波动类的指标，很容易出现的底背离信号提示。什么叫底背离呢？指的是股价连续下跌时，如果股价还能创新低，例如图中的这两个低点位置，很明显你连接之后会发现方向是斜线是向下的，而同样的时间段下方对应的 RSI 数值明显是低于这条40的标准线，并且指标 RSI 对应的数值连接起来方向是向上的，这就是一个明显的底背离。而如果看到这样的信号，就可以作为买入信号了。这就是第一条 RSI 40以下背离买，比较合适上升趋势的波段抄底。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个具体的实战案例。在图中的这一区间出现了上升趋势中的波段回调，并且如果我们连接图中的两个股价低点，而下方对应的 RSI 数值的低点是向上的，这就形成了标准的底背离。而这个底背离也是发生在数值40以下，这就形成了我们第一条抄底铁律。这里要给大家分享一个小的技巧。如果确认你的底背离有效呢，除了股价和 RSI 方向相反之外，这样的底背离最好持续时间不少于3周，这样才比较可靠。果然在这里的40以下底背离买进，后面就出现了一个波段的上涨。我们来看第二条铁律， RSI 30以下直接买，这个方法比较适合震荡的走势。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根据刚才我们学习的25以下才是真正的超卖，而30还没有超卖。但由于股价走势是一个震荡的走势，例如图中这个位置下跌之后出现了一段平台位置，所以即使还没有达到25， 30以下也是可以直接抄底的。如果你是一个相对保守的股民，也可以在 RSI 跌破30之后出现一个相对强势的阳线，这样的话就更加的稳健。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个实战案例，出现了在连续回调之后，这2天的 RSI 数值低于30，而其实这个位置在前期的走势中呢，也是一个重要的低点，是有支撑的。那么根据图表中的数值可以看到，这2天是低于30的。如果你比较激进，可以直接在这2天买进。而如果相对保守，也可以等到图中这根强势上涨 K 线出现之后再次进行买进。果然随后的股价就出现了比较强势的上涨。第3条铁律， RSI 25以下等它拐。一般这样的图表都是出现了突发性的快速疯狂下跌，才会导致 RSI 的数值跌到这么低，也就是非常极度的超卖。而且有的时候甚至它跌破25之后，会持续一段时间一直低于25，然后再上穿。等它拐就是指 RSI 再次上穿25，然后抄底买进。我们来看一个具体的实战案例。经过了快速的突发下跌之后， RSI 的数值直接跌破25，并且很快又上穿回来，所以图中这个位置就是一个经典的抄底信号。如果在这里抄底，
随后在不到3个月的时间里涨幅翻倍。看完以上的3大抄底铁律，不知道你更喜欢哪一个呢？有任何关于 RSI 抄底的相关问题，欢迎大家在讨论区留言，我会尽快的为大家一一解答。股市里没有一种英雄主义，那就是认清炒股的残酷真相之后，依然热爱炒股。我是爱分享股票知识的 Lucy， 关注、转发加点赞，下期精彩持续看。